那时候，耶稣对门徒说：我来，是为把火投在地上。我是多么切望，它已经燃烧起来。我有一种应受的洗礼，我是如何焦急，直到它的完成。你们以为我来是给地上送和平吗？不，我告诉你们，而是来送分裂。因为从今以后，一家五口的将要分裂，三个反对两个，两个反对三个，他们将要分裂。父亲反对儿子，儿子反对父亲，母亲反对女儿，女儿反对母亲，婆母反对儿媳，儿媳反对婆母。